李老师特别告诉我们，啊，李炳南老居士，我们学讲经的人，那时候一般同学呢，20多个人学讲经啊，对于感应这桩事情特别明显。尤其在答问啊，别人提了个问题，问题你也没有准备，也不知道怎么答，哎，突然你就能够解答，而且答得很圆满啊，根本你就没有想过这些问题啊，这佛菩萨冥冥当中啊加持你啊，读诵的时候有，礼拜的时候有啊，上台讲经答问的时候就更明显。啊，你能感触到啊。啊，所以业障消了啊，跟诸佛菩萨实在讲，跟变法界虚空界都通了。啊，为什么通呢？一体嘛。还原观上讲嘛。自信清净圆明体，从一体起二用啊，二用里面无论是一是正，都是三种周边，它怎么不通呢？没有障碍啊！啊，空间为次是障碍。是真有啊，这种障碍从哪里来的？从分别执着来的。只要分别执着放下了，这障碍就没有了。科学家确实发现这个问题，想不出方法去突破。你看佛法啊，至少是在2500年以前就知道这个问题，而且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啊，那就是空间维持怎么来的啊，从分别执着来的，用什么方法把空把这个分别执着突破，那就是定功。啊，定一定是放下万缘，让心啊先静下来。啊，静久了呢，自然就入定了。随着你定功的前身。突破空间维持的范围就广大了，定功愈深，破的范围越大。啊，突破范围，那你就是清清楚楚啊，明明了了。这不是想象。这不是神话，这是事实真相。啊，所以古印度他们的宗教学术都重视修定。啊，佛经上讲的四禅八定啊，那不是释迦牟尼佛的。啊，四禅八定是古印度婆罗门他们所修的。啊，婆罗门教的历史，他们的长老告诉我，至少是10000多年。世界上现在这大家公认承认他8500年，
啊，就是八千五百年也比佛教早五千年了。啊，那么释迦牟尼佛修不修呢？肯定修得很好。啊，那是个好学的人。19岁出去参学。啊，修了12年，我们相信他的四禅八定的功夫达到顶峰啊。啊，你能够修成四禅八定，这个六道里面的情形啊，你完全明白了。为什么？你看到了，你接触到了，没障碍了。啊，往上去28层天。你能看到啊，往下去阿鼻地狱、无间地狱，你都看见了啊。所以他不是用数学来推得的结论，不是的啊，他是用限量境界啊，就像我们现在亲眼所见的、亲耳所听的啊，它不是比量啊，里面没有错误啊。